今年当然没有 NBA 的合同，可是有很多别的联盟都邀请我去他们联盟打。从五年、七年以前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，我肯定会去 CBA 打球，因为中国球迷从我第一天到 NBA 到现在，就是一直支持我。在 NBA 有些时候，像去年可能上场时间比较少，或者没有机会上场，我已经等了很久，肯定会感受每一分钟在球场上。Right now, I'm really focused on being healthy. Focused on this upcoming season with the Ducks.